白皮。碰碰碰，因为这样子有碰了不对，有台啦。南风，三搭了。犹豫不决，一个男人这样子没有钱。我决一点。杠子。六万。高姐大哥很爱杠牌，每一把都有在杠。吃素的人一样吧。吃素的人。一条。七万，哎，在这里，对，太远太远了，你是想要看他干什么？是不是？你也想干是？想要偷看他干什么？五条，三要没有，出框了啊！想喝酒不见得自己厉害啊！大笔，好，碰还是胡啊？好，这边有加一张，好紧张哦。三万，当然是给他吃嘛。啊，为什么？队友啊。哦，谢谢。四条。九条，发财。为什么？因为是算开出的，我是不明白意思。八条，嗯，幸福一只。你打四条，哎。吓死了！结果我就，我上一次来是打二条给杰哥胡的，对不对？忘了，十，七，九条，东风。小三元都做多了嘞，对呀，红中队发财队，对呀，二条，抢，四饼。六万。想什么？啊，想知道啊！全球人是一只全球人呢，对哈。哦，两奖没有奖，三条球人五条，二五条。想什么？想知道啊！全球人是一只全球人呢，对哈。哦，两奖没有奖，真的没有。三条球人五条，二五条。哎，全球怎么算啊？全球两分，两分，自摸也是两分，乘以三。两分自摸就不全球了。全球人的意思是字幕算独听，服别人了哦，对，就字幕独听，对，那也蛮多台的，
想半天还是打出来，这些就是怪，不糊都不行。有病！不行！哇靠！有冻伤吗？为什么要喷两次？他喷错了，四个人都喷了。解他。三分，要不要翻我里面的牌？来杠什么？西风哇，三分呢！臭一色！哇，不是啦！我记得他里面有条子。我说，你是骗人嘞！哎，等一下，你给我听牌哎！哎呦，哎呦，六张，八张，第八、第七张。哎呦，他进了啊！对，五万摸到三条，然后丢九饼，因为他本来单掉九饼，对不对？他本来单掉九饼，那一定。结果两张都是你要吃的。对，哎，照你这样子，这个四条拼得很漂亮哎。真的是难踩，哇，那个牌漂亮，哇，那个牌真的可惜哎，那个九五放的太可惜了。七万四饼七，这牌绝对不能怪你。哎，真的不能四条，还四五条都还有。哇，那尼古尼古可惜了，他这样进什么？我是六张啊，这样全部就变成没有，对，三张、三张、四张、五张、六张啊，这样还是两恐怖的，下一位没有都没有，这里面你有一张有哎，都没了啦，看你两万、五万一张、七万，不是，我说这里看这边就好了，对啊，就都没有，一张都没有了，都没有你要的，除非你，对不对？丢二万吧，打打七饼给他，这是厉害。是不是？嗯，好，所以呢，西风啊，半杠四分，恭喜！来，马上我们下一场，西风一台，半杠两台，底台一台，总结四台。哎，我们高阶匡明姐是最后一场，是，但他们家分数最高，5000啊，高大锅于小平有3000，耶，那个聪明跟富豪，聪明富豪归零了哈，没关系，你们摆到最后才有价值，对呀，对不对？因为这样最后一个，不管他们有20分、30分，一放两其中一个炮，你们就赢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有时候啊，它的顺序来讲，在后面也有优势，还是有优势的。对，啊，我们都把优势最好的给观众。你看看我们做节目怎么样？艺人随便，来，高杰最后一场来。好。好，马上我们来看看四家的牌。先看高杰大哥的牌。舞台巨冠还不能安心，你们的最后一站想要安心等卫冕，这做不了大牌，也要拼个自摸才行啦。赌王赌后很暗淡，这把就是你拼口气的机会了。现成的四队再来凑，力股不行，还有门清自摸可以走。看你这牌也是四小队在手，上一站差点做成力股，你们的最后一站，你要不要再放胆拼拼看？高大哥还没发威耶，小胡三台还不够，这条子多摸多靠，还是你要凑搭抢听，等上家傻傻来放炮。来，一万，不用，没有大牌啊，有，不大，这样子，同一个，好默契，西风。一比，好，四点，不要放弃，慢打，这么长啊？对呀，5000块的，千万的，西风，谨慎行事啊。